正道万物皆应，16自觉，守乎一尘。孟子性善事端之发，心别义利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，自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书武困虎，历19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；饮血吞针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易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泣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主金公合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忠一心。公长子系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语，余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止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敛发言行。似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试读八写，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慈念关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庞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傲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义气精忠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同灯。清哉勿呼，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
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山地，莲花印证靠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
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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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传师，感谢各位领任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贤贤，感谢师庭，谢谢导读到这边。读得很棒哦。感谢贤贤慈悲哦，感恩。感恩真的是多点需要领任新年快乐哦，大家晚安。我要谈再见。感恩。晚安。